中国我所才区分。米点马嘟嘟嘟开展了，米点马敲个不停，许多豪宅的名称，节约是他们的目的，交火是他们的武器，不引发战火，如何火中取栗，凭咒语和刀棍抵挡枪炮的袭击。嘟嘟嘟开战了，米点马敲个不停，呼风唤雨，杀斗成兵，像小孩子做游戏，最后放一把火，边走边解，从北京到南京，守城者成了节约者，混在南明朝里仓皇逃离。嘟嘟嘟开战了，米点马敲个不停，兵不厌诈，等待时机，战争让人民流离失所，但能让少数坏人稳定火力，冲吧红旗招展，看着祖先的牌位前进。嘟嘟嘟嘟嘟嘟，中国的米点马血液搞不清。